秋天是红叶的季节，一群幼儿园的小朋友在老师的带领下，在东京大学黄绿交错的落叶树下玩耍。这等景象虽然不似爱情故事那般浪漫，但称之为秋天里的童话应该不为过吧。在公车上看到东大前，就赶紧按铃下车。没想到进来东大之后，才发现原来此处是与本乡校区以盐问通相隔的农学院民生校区。进门后右侧的玻璃屋极为知名的民生讲堂。校园内藏有许多历史建筑，纵然到此目的是来赏银杏，但随意走马看花，四处游览，一栋栋线条不一、各有特色的建筑，都可以让你瞠目结舌地驻足良久。落叶植物在落叶之前，树叶由绿转黄变红的现象被称为红叶。东大农学部食堂前的这棵大树，深秋里应该谋杀不少游客的底片才对。民生校区虽然较见不到银杏树，但校区里却是处处都是历史痕迹。走在像农学部1号馆这样的建筑之前，似乎有一种回到过去的感觉。本乡总校区与农学院民生校区虽受盐问通相隔，但两校区间有专属的天桥供直接穿越，不需大老远来回于东大正门与农正门之间。由天桥进入东大本乡校区后，首先映入眼帘的现代化建筑是工学院。因校园占的范围广阔，又有一栋栋建筑挡住视线，步行于校园里最好先搞清楚东西南北，免得离目标越走越远。真不行就拿出手机导航即可迎刃而解。走在校区法文1号馆的这个通道里，是否有一种游走在巴黎街头浪漫风情的感觉呢？校园内只要是大路口的圆环，路中便存在一棵超大型的老树，红叶其间各种色彩来回交织，让东大的校园里增添许多热闹气氛。秋天里的童话，这些主人翁们是如何来东大的呢？看了这几台推车及小朋友们，莞尔一笑后，只能赞叹日本的安全维护及教育模式了。步行期间有一种心情极其放松的感觉，问及为何如此？或许是校园使人年轻，美景让人返老孩童吧。东大银杏树种植最密集的区域，位于登录有形文化财的安田讲堂与东大正门之间。虽然这条通道不及200公尺，但银杏季节可能要约半个小时方能走完。许多人到东大都想有100年历史的赤门进入，而后看到银杏树就很高兴的流连忘返。殊不知东大最大的银杏并木在东大正门。一棵树形优雅黄澄澄的银杏树看起来很美，一大排金黄的银杏并木更彰显贵气。在这似满城尽带黄金甲的场景里，你想扮演何人呢？童话不应专属于小孩或是年轻人，银杏树下可以见到许多长者手持画笔，一五一十地将眼前真实情景描绘成浪漫的童话世界。虽然到访时尚未到达银杏树叶全部变黄的时间，季节变换，温度冷暖又岂能随心所欲呢？不错了，尤其是对千里迢迢而至的外国游客，能看到如此场景已心满意足了。无论是粗壮如柱的银杏树，或是高耸入云的大型落叶树种，在这儿看得到的是历史，感受到的是时间的轨迹。深秋的早晨，纵然阳光普照，天气依然仅10来度的气温，风景再美的热情都不及冷空气的摧残。东大校园内这家星巴克可以提供您及时的温暖，让您热乎乎地漫步于银杏树下。知名的校园内，有具历史意义的建筑房舍，处处种植颇有年份的银杏路树，莘莘学子于此求知识、学做人，经过时间淬炼终成国之栋梁。到东大赏银杏，除了把自己当作一般游客四处拍照游览外，不要忘了也可以变身在的学生，到学校食堂用餐，重温校园生活。东大校园内有好几处食堂，好不好吃见仁见智，但卖给学生的东西总是价格便宜一点。有兴趣到食堂用餐，最好选非用餐时间，不然与众多下课学生一起排队取餐找位置，那可能就麻烦了。由民生校区的农正门进入，穿过天桥进入本乡总校区，喝了杯星巴克暖暖身子，看见幼儿园小朋友的童真，望见长者们绘画的银杏并木，享用东大食堂的美味午餐，最后由重要文化财的赤门离开。东大半日游让我走进秋天里的童话，看见那么纯真无邪、不做作的世界。